上星期四，荷兰又被风暴袭击了。在 Karen 风暴来临之前，荷兰已经紧急发出警告，要求人民尽量乖乖待在家里。员工、老师、学生都可以居家上班和上课，有些学校甚至在当天关闭。不过荷兰人的心是真大，他们总有与众不同的想法，这勾勒出我对荷兰人特点的记忆。由于 Karen 风暴带来强风，当时荷兰人就有了一个奇想，就是可能进行新一轮的荷兰逆风骑行锦标赛，赛事仅在风力达到7级时才会进行。而且赛事组织方对于这可能的新赛季还表示满意，并认为这是完美条件。你说这想法奇葩吗？更不要说那些当天在暴风雨中还骑着自行车接送小孩的荷兰人了，他们的心说到底还真大。如果这 Karen 风暴发生在我家乡马来西亚，那我相信当天就可能是全国放假一天了。但请相信我，在这里大家就如平时一样，该干嘛就干嘛。或许是因为这已是今年的第3个风暴袭击了吧。首先毋庸置疑的是，荷兰的地貌本身不仅被水包围着，还处处被水渗透了。荷兰地表1/5都被水覆盖着，如果没有星罗棋布的堤坝和水渠以及集水的风车，这个低于海平面的国家是不可能在一个个的暴风雨中生存下来的。我觉得荷兰人的特点不单单只是心大，还有的就是他们的直接。在我之前的影片就已经说过了，但为什么荷兰人就是不能含蓄一点呢？对于许多外国朋友来说，这种跟你直接说了吧的心态被认为是不替别人着想，是傲慢的，是自以为的，是粗鲁的等等。这些抱怨在我的国际社交圈里是常态，许多外国人都无法接受荷兰人的直接，但是荷兰人却有不同的想法。他们认为真诚比同情比同理心更重要，而且他们也不太在乎别人对他们的看法，感觉就是每个人都有权表达自己的任何意见，想多直率就多直率。我在这里接触过很多来自不同文化的朋友，像是美国、日本、巴西、西班牙、澳大利亚等等，他们往往都非常友善，很温柔，很正能量，还会经常微笑，要些什么都会先说请和谢谢。但我觉得他们的内心是非常强硬的，他们并没有把他们真实的一面展现在外壳上。而像荷兰人、德国人、法国人、瑞士人就恰恰相反，他们从外壳上看起来就是那种硬邦邦的，说话也非常简短直接，直奔主题，所以很多时候被视为冷漠或是粗鲁，而且你也不会经常听到他们说请或是谢谢。我就有一位荷兰同事就完全不会说谢谢，每次要求我帮忙之后就完事了，但我每次都会直接告诉他，你还没听我说谢谢哦。这也是为什么有许多外国人觉得很难和荷兰人做朋友。我的经验告诉我，只要你能打破他们那硬邦邦的外壳，就会觉得他们好相处，而且不费力，有话就直说，不需要浪费时间绕圈子。你知道荷兰人为什么那么直接吗？说到这一点，我们就要穿梭回16和17世纪了。在荷兰的黄金时代，荷兰一度成为欧洲最强的贸易大国，直截了当的沟通方式，当时在世界各地开展业务是非常必要的。据说当时在远洋贸易很难做到彬彬有礼和友好相处，这种直接的风格对于当时解决冲突非常有用。另一个原因就跟荷兰历史上的加尔文教派有关了。在16世纪宗教改革开始后，加尔文主义传播到了荷兰。这个教派要求个体通过反思、完全诚实、透明，拒绝对财富的乐趣和享受，来承担从罪恶的世界中拯救精神的责任。这种透明度从很多荷兰房子就展现得淋漓尽致。
在我之前的影片也曾经说过，我们这里的房子有很大的窗户，而且不拉窗帘，不关百叶窗，所以你可以看到房子里的一切。荷兰人也不在乎别人看到他们的日常生活。正如荷兰著名小说家 Kees Noteboom 写的，荷兰没有山脉，一切事物都赤裸裸地暴露在人们面前，没有山，没有洞穴，没有什么可以隐藏的，灵魂亦没有黑暗点。我觉得荷兰文化比较平淡，它更倾向于平等和等级制度较少的文化。就像无论在什么场合，不管是上司与下属，教授与学生，或是父母与孩子，都可以直接表达自己的真实看法。无论是赞同对方或是批判对方，你都不会因此而受到嘉奖或是惩罚。在荷兰语中甚至有一个词叫 bespreekbaarheid， 意思就是一切皆可谈论，一切皆应谈论，没有禁忌话题。但对于这一点我有所保留，我并不认为荷兰人没有禁忌话题。荷兰人不谈论和钱相关的话题，像是不谈论薪资，不谈论养老金，不谈论我们的房子有多大，车子有多豪华，总之与奢侈有关的任何事情都一概不谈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一点更显然易见的就是荷兰人今日的平均身高是世界第一，但在1850年代以前，荷兰男子的平均身高是 1.62 米，是当时欧洲最矮的。荷兰人今日的身高都要归功于这里优质的奶制品。虽然荷兰是一个开放、包容、敢为人先的国家，举例说，卖淫合法，妓女上税，劳保有工会，同性婚姻，领养子女早就比其他西方国家领先一步，就连安乐死都率先合法。但也因为这一些，让外国人误以为荷兰人都如何随便，如何放纵。殊不知，事实是多数当地人还是很保守的。我在这里所有的经历和体验的总结是，体验不同的文化是我成长最好的见证。我初来嫁到这个全新的国度，当时的我就是一张白纸。在最初，这里所有一切的未知，所有的体验，不管是好的、坏的、快乐的、委屈的，他们现在已成了我人生中的一段故事。就像有些人欣赏荷兰人的直接，有些人极讨厌荷兰生活，但这些都是他们体验过之后，最终可以与他人分享的人生故事。听过一句话，人生的高度不在于你看清了多少事，而在于你看清了多少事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对荷兰人有不一样看法的朋友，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分享。我是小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